怪你也不哄哄人家。哼，都怪你不哄哄人家。人家超想哭的。哼，都怪你，都怪你，都不哄哄人家，人家超想哭的，想哭蓝色。捶你胸口大坏蛋。捶你的胸口，大坏蛋。你什么 QRQ 是什么意思啊？面 QRQ 捶你胸口，你好讨厌，要抱抱。人家拿小拳拳捶你胸口，大坏蛋打死你。我像个变态，我像。人家以为我三年以后可以谈恋爱，但是并没有，我还是王光棍儿。没有情人，因为情人是你。哇！